接下来是我们用麻杏石膏汤的一个医案啊，深圳的女性啊，46岁，新冠以后发烧，烧的温度比较高，先用小柴胡，后面发现降不下来，然后呢再用麻黄汤，然后就退烧了。退烧以后呢，再次发热到37度，出现咽喉疼痛、干涩、咳嗽、白痰、白中带黄，有憋气，憋气其实就是喘了啊，憋气就是喘。那么自汗出，2日未解大便，不觉冷。所以跟前面那个小孩呢相比啊，同样都是感冒以后咳嗽。那么他的症状呢是白痰中带黄，前面那个小孩呢是黄痰、黏痰，看上去他的热气没有那么重，那个小孩的热气可能还更重一点，因为他痰啊什么都是黄的，舌苔也是黄的。这个病人看上去舌苔不黄啊。那么但是前面那个小孩用的是小青龙加石膏汤，这个呢我们用的是麻杏石膏汤加大黄啊，反而加大了它的清热的这个作用啊。那为什么这样去选择呢？其中很重要的一个点就是它的舌头的一个润泽的一个程度，它舌头看上去呢其实是比较没有到那么润腻的这个程度，没有那种腻苔，没有厚苔。那么前面虽然有一点点水滑的这个感觉啊，但是呢整体来说呢不是很明显，而且舌苔呢不腻。那么舌边呢红点是很明确的啊，舌边的红点是很明确的。所以呢这个是以热为主的这样的一种情况啊，再加上它不怕冷，前面那个小孩他还有怕风怕冷的这个情况存在啊，这不怕冷，那就是发汗后汗出而喘，身无大热，它是低烧加上不怕冷，所以用麻杏石膏汤。那因为它不解大便，所以加了一点点大黄给他。大黄在这里不是单纯的通便，而是通过这个通便也好，或者说它本身的作用也好，去加速它热气的一个排出啊。那么在表症未完全结束的情况下用大黄一定要谨慎啊，一定要带着解表，不要单纯用大黄。你不要看到这个病人说，哎，我用这个麻子仁丸行不行？我也给他清一清热，里面反正也有大黄，不行，因为它没有解表的东西在里面。如果你单纯用麻子仁丸之类的话呢，它就会存在一个问题，就是热邪就往里面走。如果你没有一举把它拿下的话啊，有些人可能一举拿下了，他可能问题也没有问题，但如果没有拿下，他就可能会热邪内陷，甚至会出现肺炎，这种情况。那么这个时候呢，我个人的习惯呢，就是带着这个解表的，加一点点大黄去加速它清热的这个过程啊。所以他吃药2剂以后呢，热也退了啊，咳嗽也止了。那么后面的这个病人因为其他的问题来复诊，舌头就是这样子，所以他呢热退了以后呢，津液恢复，同时的话呢，舌边的红点明显消退了啊，这个还是比较明确的啊。